4月28日，演员徐静蕾久违在社交平台晒出一组踏青照，附文终于等到山花烂漫时了。照片中，徐静蕾身穿黑色运动裤，搭配蓝色 T 恤，素颜出镜，相当随性。不过她在留言区大方秀恩爱，称自己身上的裤子是偷穿男友黄立行的，小举动也是相当甜了。